已经开始录了吗？我们对，因为其实也是一个很轻松的谈话过程啦。然后来开始啊，哈，来action。由我开始。无按你啊，那个 NG 啊，无紧啊，不让开始啦，来啊。没关系的 ，NG 我们就剪到幕后花絮里面呗。我是啊，来，没关系。我实在搞不清楚为什么今天要跟着你疯，全部讲说要冲的人就是你。我今天我觉得现在大概是12点。12点没错，我觉得我现在如果可以在那个被窝里面，我觉得我现在如果可以在被窝里面好好的睡个觉，我就觉得这不知道该有多好。可是我现在却在亲近这种，要去也不是，回家也不是。可是今天 MSN 里面其实是好像是你跟我提到说，不如我们今天晚上去，然后这样你就不用调课。毕竟谢文凯他也不知道什么叫人情世故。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你有没有想起来？你有没有想起来？你有这样讲？是这样。对哦，我有这样讲哦。对啊，你想起来了。所以此话正讲，什么叫我不懂人情世故？啊，那快谁？因为我要跟你讲，我就不出门吗？因为我要跟他讲的就是说，你要知道。身为一个已经在工作，尤其我又是一个好老师，我调课的困难度非常的高啊。哦，对吧？真的对你这不懂人情世故的，应该阿比的金拍谁？有。所以啦，我们现在我们到翠峰湖停车场还要175公里，我们刚刚骑了快应该半个小时有。我以为你要说你骑得快，我们骑了半个小时，这样我们才骑了20几公里，还有175公里，我们大概可能还要5个小时。刚刚你要用你那个，有可能你要用你完美的数学公式去算啊。比如说，如果我们以每小时90公里的速度在骑的话，我们只要2个小时就到了。对，但是山路是不可能。然后我现在只能说，我实在很不能苟同你的状态。不能认同我更多吗？对，因为山路怎么可能有时速100、时速90的这个速度？其实而且路边有阿嬷还会呛。如果有的话，你要加紧油门啊。对。老实说，刚才我骑车骑到一半的时候，他突然有人对我叫一下，我以为是你骑到我旁边对我叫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啊。然后我转头看靠边看没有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吓一跳。然后结果我后来因为你那个时候你他妈的你要开远光灯，我看我的镜子后面就感觉我后面坐一个人，你知道这个黑影后面坐一个人。那时候我全身都发麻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我就他妈吓傻了。那刚刚有啊，当然有啊。然后我就想说，不管我现在就什么都不管，我就是专心骑车。那问题就是你今天不要来，就不会有这些事情。但是我觉得如果跟你们一起来，应该是还 OK。因为我是老师，他会觉得我是正派的老师，所以其实。然后我是读书人，你是粗人。所以所有的矛头就对着他就好了。对啊。然后今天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，就是我们大家的精神状态。那我们现在会以 MSN 的那个分为线上、不在位置上、忙碌、离开，还有离线，来表示我们现在的精神状况。最终不是登出了。对，最后如果我们不知倒地的话，会以登出来形容。你现在的精神状况，你觉得是什么？我现在啊，应该我可以自己打状态。你现在还是线上吗？我为什么要上线？为什么要上线？那你现在精神状况还 OK 是线上？还很好。线上，按你呢？线上。我觉得我已经开始有点不在位置上了。你一个人状态打出可以躺在床上了吗？好了 ，OK 了。好，那我先录到这。好了，action。我们前面。table。又起来啊！吃掉，我说带你去。吃掉啦！这天气吃掉啦。这又不受污染。对啊。加辣椒多嘞。我觉得我们长途跋涉这么长，我觉得我们会死掉。
我很久没有这样整夜没有睡，而且是骑机车了。我眼睛闭上的时间可能不到半小时。从晚上10点开始骑，最干的是骑到这边，然后天亮了，日出还没看到，还没看到日出，天已经亮了，我们还没到目的地，这才是最干的。对啊，所以那怎么办？真是神经病我。们怎么补偿我们自己？下次早点再来，早点来，下次来要住这边了，好不好？下次来的时候早点来。就是如果我们在打算要这样骑车的话，我们还会有下次这样骑车的行程吗？我打死都不要了。那我们今天不是说那个我们那个现在那种精神状态？我下一次如果想要再一次的话，我想我应该先睡饱再说。那精神状态用 MSN 来形容你现在的精神状态是？你现在已经你显示离线了吗？不是，我现在是忙碌。我现在已经切换到离开了，真的假的？我很累啊。那你呢？我刚喝了一瓶鸡精，现在正在上线中。你的喇叭嘴，你应该没有应该躺在机车上，不能休息一下？那可乐果别吃太快，等下我还要拍那个影片用。拍什么影片？哎，我今天毕竟这个可乐果熊缩，熊缩，人在饥寒交迫的时候，他什么都吃得下。老彭，我记得他是不吃辣的。好辣，真的好吃很多，真的好辣，真的很辣哦，受不了。我觉得很好吃。冲到这句我不吃，对啊，冲到这句我吃给你看。哦，真的是很辣，受不了。不会。哦，这样录还好有这个，要不然还有信用卡那个记哦。大概在1个小时可以到宜兰，慢慢骑是2个小时。你看阿法有多饿，来这边一直吃，到太平山庄的时候就一直问说，来队伍你别扎等，信用卡你是到时候来队伍你别麦当劳。我已经饿昏了。其实我比较想吃肯德基。阿米我讲。你的造型我比较注意啊。我觉得我的造型应该还 OK 了，我是觉得还不错，英俊不减，是吧？我一直很在意我的发型，所以你准备了一个帽子，每次对遮掩你自己的，因为每次长期骑车那种戴安全帽都压跑的发型，然后很难整理啊，就是根本没得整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你们像我的头发已经没办法了，就是压扁就压扁了。不是你压扁和没压扁好像没什么差，真的吗？我觉得差很多。真的假的？是我不识货。像信用卡他戴也没差，他戴信用卡。不过那不是重点啊！现在不要再在意你的发型了，我们也不想谈论。这长期一直是我很在意的点。现在我们在我们真的是快累挂了。我们现在在那个谢文凯的那个以前租房子这里其实看起来还不错，对，四周也有客厅，然后又便宜，对，然后又可以开冷气借我们吹，哦，真的是，还有买芋头饼给我们，这个我真的是吓到了。你去拿芋头饼？他那是芋头饼，芋头饼不是吗？他讲芋头饼啊，芋头饼，哇，信用卡对我真他妈好啊！他特地跑到他刚才跟我们说，那个叫我们等他一下，他要，我也不知道他去干嘛，因为没想到他去买他们当地很好吃的饼给我，结果后来芋头饼，结果后来也没想到，小峰最喜欢吃芋头。我不吃芋头，也不吃饼，结果他把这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，他以为不会得症吗？不，我不会去吃，好不好？